是红色灯有没有开？如果红色灯有开，表示现在风机是运转；如果红色灯没有开，就表示说不是风机运转的声音。对，那我们现在就是要确认说是风机开还是的时候的声音，还是风机不开的时候的声音。对，因为这是第一个排除点。对，因为如果是风机开的时候的声音，我们就会朝风机的方向去查。那如果是停止的时候的声音，我们就会朝回风的方向去查。那我们可能会先确认第一个，先确认这两个部分的看是哪一边嘛，左右我们要先抓出一个大方向。那我现在应该要运转啊，我7点到7点半是要运转，怎么完全都没动作？看一下，它有在这里。这里不是哦，这里你看哦，这一个时间调的是下午4点到4点半哦。对嘛？那我现在要找谁？找你们家副理吗？找我啊，我可以帮你调啊。你要什么时间跟我讲啊？他改成9点，早上9点到9点半，然后15 3点到3点半，再来19到19半。大姐，你这样讲，我吐。